现在人来到三只，雨下的蛮大的，而且大概比台北的温度低个三四度。出门的时候还觉得有点穿得太厚，都在冒汗。来到这边好冷。今天有一个任务，就是要到爸爸去上课的地方，看他上课的状况。这边是三只国小，已经和我小时候读的三只国小完全不一样的。然后这边沿路就是像一个市场一样。这边就是三只的妈祖庙。现在这个位置是中山路一段的尾巴，然后接下来就要进入中山路二段，快要到了，就在对面这边，三只社区服务的据点，中山路二段十八号。好看呢，这个是在画什么？过年，那个过年的时候，因为过年来，这个是那个，这代表哈，就是过年到了哈，啊，有那个心想事成哦，这个都有一点。有点意义啊。哇，圣诞节的吗？对，这个圣诞节。圣诞节。对。然后是一杯饮料吗？这个不是饮料，这个是那个花盆。花盆。哦，花盆。嗯、对。那这是画谁？这个是画妈妈。这个有好几张都是那一张那边。好，我先看这边，然后还有贴鱼，对，哦，这自己画的吗？这张不是我画的，涂颜色。涂颜色、这个是自己画的，也是那个涂颜色，也是涂颜色哦。我们刚刚才早上还问他说，你有没有把这个跟太太讲？他说没有。来，这个帮儿子给太太看，这个。跟以前完全都不一样，都重盖了。就重盖。对呀、啊。你要来面包店买一点面包。这个是什么？你挑你喜欢的。